科多帮助雍正皇帝夺得皇位，却在短短数年后被治以重罪，留下一段扑朔迷离的君臣恩怨。敬请收看《清案探秘之年羹尧隆科多案》。清朝康熙末年，众皇子之间的储位争夺是一场血雨腥风的政治斗争。皇太子胤禛、4子胤禛、8子胤祀、13子胤祥以及14子胤禔等人，在这场角逐中勾心斗角，各显神通。最终，皇4子胤禛胜出继位，他就是雍正皇帝。雍正皇帝的胜利得益于他有2个得力干将年羹尧与隆科多。但令人意想不到的是，在雍正皇帝登上皇位仅仅数年后，年羹尧和隆科多这2位大功臣就被治以重罪，或被赐死，或被囚禁。那么，雍正皇帝与年隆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是雍正皇帝过河拆桥，鸟尽弓藏，还是另有隐情？中国人民大学清史研究所唐铎博士为您精彩讲述《清案探秘》第2部第3集《年羹尧隆科多案》。在讲这个案子之前啊，我们还是首先来介绍这案子的2个主人公年羹尧和隆科多。先说年羹尧，年羹尧是汉军镶黄旗人，出身官宦世家，他的父亲曾经做到湖北巡抚，他的哥哥呢曾经做到工部侍郎。可以说年羹尧这个家庭啊，家庭环境非常好。年羹尧的老婆呢是当朝大学士明珠的孙女儿。大家要注意还有一个要素，就是年羹尧的妹妹嫁给了4阿哥，也就是雍亲王胤禛做侧福晋。雍亲王胤禛后来就变成了雍正皇帝。那么这位侧福晋年氏呢，也就顺理成章的成为了雍正的皇贵妃，在后宫里地位仅次于皇后。有他这个妹妹给雍正当嫔妃，那年羹尧自然而然也就成为了雍正集团的重要成员。有这样好的家庭环境，年羹尧提得很快，31岁他就成为了四川巡抚，封疆大吏，正省部级啊。又过了10几年，他又官升一级，变成了川陕总督，主掌西部地区的军政大权。这在当时清朝的封疆大吏当中啊，算是比较年轻的。年羹尧在川陕地区啊工作很多年，主要做了2件大事。第一件事就是修了很多驿站，便于这个打仗的时候啊搞后勤保障。第2件事呢，就是辅佐当时正在西北打仗的14阿哥胤禔。这个14阿哥胤禔啊，在出征之前领了一个头衔，叫抚远大将军。年羹尧名为辅佐，实际上啊是在暗中牵制和监视这14阿哥，让他呀在前方没法打大的胜仗。再加上呢，这个14阿哥胤禔远离京城，这样他就逐步的失去了对皇储大位的这个争夺的主动权。可以说啊，年羹尧为雍正后来的成功继位立下了汗马功劳。我们再说一下隆科多。隆科多呢是满洲镶黄旗人，他跟年羹尧一样都是满族，但是归属的这个群体不太一样。隆科多出身，他那个姓氏啊叫佟家氏。佟家氏是清朝的大姓，世代都是贵族。历史上曾有一个说法叫佟半朝，就半朝的大臣都是他们佟家的，远的不说，就说近的。隆科多的父亲佟国维，清朝非常厉害的一员大臣，曾经官至领侍卫内大臣，封1等公。
为什么他有这么高的地位呢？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佟国维把自己的这个妹妹嫁给了顺治皇帝，那么这个妹妹呢，又生下了康熙皇帝，佟国维又把自己的女儿嫁给了康熙皇帝。那这样的话，佟国维啊，既是康熙的舅舅，又是康熙的岳父，亲上加亲。有这样的家庭环境啊，这个隆科多可以说这个感觉非常好，资源啊很优越。隆科多有这么好的家庭出身，很不错呀。他很快呢就进入了宫廷，开始担任宫廷的一等侍卫。当了几年侍卫之后，他很快就被提到了一个很重要的位置上。这个位置是什么呢？这个位置叫步军统领。有人说这个步军统领到底是个什么样的官呢？没听说过呀。那我再说他的俗称，您可能就很熟悉了。这个步军统领的俗称啊，叫九门提督，相当于今天什么呢？相当于今天的北京卫戍区的司令员兼北京市公安局局长，权力很大呀，责任也很重。所以一般来说啊，这个清朝皇帝在选拔步军统领或者九门提督的时候，都会选用满洲的亲信贵族大臣来担任这样一个职位。所以把隆科多提拔到这样一个职位，说明康熙皇帝对隆科多很信任。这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隆科多的前任啊，名字叫托和奇，他步军统领。后来被康熙皇帝发现，这个托和奇啊，跟太子胤禛是一党的，经常弄一帮人聚在一块喝酒，讨论一些事情。于是又有更多的情报显示，这个托和奇啊，打算发动兵变，把康熙皇帝推翻，让他退位，把皇位腾给这个太子胤禛。这康熙皇帝很害怕呀，就马上下令先下手为强，把这个托和奇给收拾了，把他给免了。同时呢，胤禛的太子之位也被废掉了。有托和奇这个事儿作为教训，康熙皇帝非常谨慎，在步军统领这个职位的人员选拔上，他就想到必须要用一个忠臣，要忠于自己。所以他选择隆科多，就是考虑到隆科多所在的这个佟家氏这个家族啊，跟清王朝有长期的姻亲关系，家里人嘛，可靠可信。所以呢，当隆科多掌管了这个步军统领的大权之后啊，康熙皇帝相信他能够维护住京城的这个政局稳定，特别是在皇位交接的过程当中，维持秩序，确保京城一方平安，确保皇权平稳交接。后来的史料证明啊，在康熙皇帝临终弥留之际，康熙皇帝身边只有一个大臣，剩下都是皇子啊。这个大臣谁呢？就是隆科多。可以说，康熙皇帝究竟最后把皇位传给谁了？这隆科多是最有发言权的，可以说他是一言九鼎。那么大家会问了，这个隆科多他为什么会倒向四阿哥胤禛呢？我分析啊，主要有以下这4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叫父亲做局，胤禛拉拢。隆科多的父亲佟国维跟太子胤禛是有矛盾的，所以呢，他支持的皇子是谁呢？八阿哥胤祀。八阿哥胤祀在当时的大臣里面人气非常高，聚了很多人。但是呢，这个佟国维留了个心眼儿，鸡蛋不能都搁一个篮子里，得留个后手。所以呢，他就派自己的儿子啊，去暗中支持在康熙末年储位斗争当中的一个冷门人物，谁呢？四阿哥胤禛，他是冷门，支持他。而四阿哥胤禛呢，也认为这个隆科多是步军统领，手里有兵权，值得去拉拢，于是就暗中拉拢隆科多。所以两个人是一拍即合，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就是生活经历多有交集。
胤禛是皇妃乌雅氏所生。这个乌雅氏啊是宫女出身，这出身比较低贱，所以啊，胤禛小的时候啊都是送到宫里由皇后来抚养。而这个皇后是谁呢？这个皇后啊，恰恰就是我们刚才讲的佟国维的女儿，隆科多的姐姐。所以啊，这个胤禛和隆科多小的时候啊，他们两个人的生活交集非常多，经常在一块儿，所以之间的距离感就比较小啊，关系非常好。这是第二个原因。第三个原因，专注冷门，宁为鸡头。中国有一句古话叫“宁为鸡头，不为凤尾”，我觉得用在隆科多身上是很合适的。在当时康熙末年的储位斗争当中，太子胤禛被废掉之后，热门的储位继承人选是谁呢？8阿哥胤祀和14阿哥胤禔。在这两个人的身边聚拢了很多有识之士、能人。所以啊，如果隆科多去辅保这两个人当中的其中一位，即便这两个人当了皇帝，隆科多也不是首功啊，显不出来他。但是呢，相比之下，4阿哥胤禛的集团力量比较薄弱。如果这个隆科多去辅保了4阿哥，那么获胜了，4阿哥当了皇帝，那隆科多就是第一功臣，肯定将来的待遇非常好，位极人臣，没人能跟他比。所以啊，他就抱着这种宁为鸡头不为凤尾的这样的想法去支持4阿哥胤禛。这是第三个原因。第四个原因，就近投靠，稳妥保险。在康熙弥留之际啊，那两个热门人选在干嘛呢？8阿哥胤祀已经失宠了，14阿哥胤禔在西北打仗，根本回不来。为了维护京城的稳定，为了确保皇权的平稳交接，必须选一个身边的人啊，必须选一个身边的皇子才可以。那这个时候4阿哥胤禛恰好就在京城，而且在替康熙皇帝到天坛祭天，所以啊，这个隆科多就近选择胤禛作为皇储的继承人，也是合情合理的。好，我们看到年羹尧和隆科多押宝啊都成功了，两个人都成为了雍正继位的大功臣啊，可以说雍正继位之后对这两个人也不薄啊。年羹尧很快就接管了这个14阿哥胤禔手里的抚远大将军的这个头衔，主掌西北军政大权，而且呢经常被雍正皇帝称为恩人。隆科多呢地位更高，被封为总理事务大臣，这个加了很多兼职，这个就不具体说了啊。那么在正式的官方文书当中，雍正都称隆科多叫舅舅隆科多，而且还给他一个很高的头衔，这个头衔很吓人，叫当代第一超群类之稀有大臣。这不得了的，当代第一大臣，很厉害。可以说雍正对这两个人的宠信那真是到了无以复加的地步。雍正元年，青海爆发叛乱，局势危急。雍正帝命年羹尧接任抚远大将军，指挥平叛。年羹尧运筹帷幄，以极短的时间大获全胜。年大将军从此威震西陲，享誉朝野。雍正帝不仅称年为恩人，更希望二人做个千古君臣知遇的榜样。然而，雍正帝对年如此信赖甚至依赖的态度，却在短时间内骤然翻脸。年氏家族的荣宠也在此刻走到了尽头。雍正3年，公元1725年的一天，这一天天上发生了一个奇怪的现象。这个现象历史上记载叫什么呢？叫日月合璧，五星连珠。日月合璧，五星连珠，天上发生了这样的现象。用咱们今天的话说啊，天上发生了太阳和月亮同在一个天空，同时出现，5颗星星连在一条线上，很难得。当时啊，
全社会都很迷信。那么大臣们都认为这是祥瑞，所以按照以往的规矩啊，就要给皇帝上表祝贺，称赞皇帝。那年羹尧也不例外啊，他也写了一个表，啊，去夸赞这个雍正皇帝如何英明。其中有一个词儿，本来应该写成叫朝前夕替，结果啊，这年羹尧一粗心写反了，写成了夕替朝前。哎，有人问了，这有什么区别吗？朝前夕替和夕替朝前啊，都出自《周易》。他这个意思啊，就是从早忙到晚，工作很辛苦、很勤勉、很勤劳，这么一个意思。啊，用在雍正皇帝身上大概也没什么错。但是这两个词啊，放在当时的官方语境当中去使用，两个词的意思就会发生截然不同的变化。我们来解析一下朝前夕替。具体的来说，就是什么意思呢？早上啊，或者说白天，皇帝对你进行了一番夸奖，那么到了晚上的时候呢，你就要认真的学习和领会，然后呢，去警醒自己，警惕嘛，警醒自己，看看自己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要引以为戒。他这个意思就是说，晚上要贯彻落实早上皇帝的嘉奖，这么个意思。那么夕替朝前意思就反了，就是晚上首先要警惕，晚上首先要做足功课，做足准备，啊，早上再去见皇帝。那什么意思呢？那是跟皇帝作对啊，想着第二天皇帝要怎么为难我，怎么给我提问，我前一天要做好充分的准备，要做足应对的措施来坑皇帝、骗皇帝。在官方的语境当中，这两个成语意思发生了截然不同的变化。那么这个时候，年羹尧用夕替朝前这个词儿，那就不是夸赞雍正了，那是在骂雍正啊。如果搁在平常啊，雍正肯定没当回事儿，但这回啊，雍正非要揪着这个词儿不放，跟年羹尧作对。雍正觉得这个年羹尧不是粗心的人，写这么个词儿写错了，肯定是别有用心，肯定是不想把朝前夕替这个褒义词送给自己。雍正说了这么一番话，他说：“自恃己功，显露其不敬之意，其谬误之处，断非无心。”他绝对不是无心插柳把这词儿给写错了，不是粗心造成的，绝对是显示自己有多大能耐，然后呢显露他跟皇帝之间这种关系，显露自己对皇帝不敬的这种感觉。雍正马上就让年羹尧对这个事情要做出解释。年羹尧支支吾吾说不清楚啊，不容分说。马上下一步，雍正就下令将这个甘肃、陕西、四川3省的高官进行调换，这样就把年羹尧在这3个省的势力给清除了。紧接着就找借口给年羹尧也挪地方，挪哪儿去呢？挪到了杭州，把他这个川陕总督给免了，把他这抚远大将军的这头衔也给拿下了，挪到杭州，让他当杭州将军。虽然地方变好了苏杭之地很富庶，职位呢级别没什么变化，还是正省部级，但是呢兵权没了，成了一光杆司令，空架子。那究竟是不是因为这个奏折的事情这个年羹尧得罪了雍正皇帝呢？我觉得不全是这个原因，这只是一个导火线。其实早在前一年，就是雍正2年，公元1724年这一年年羹尧就办了很多错事儿，比如说他去进京面见皇帝，雍正皇帝很高兴，就对他的军队进行犒赏。有人就传说这个雍正皇帝是因为年羹尧强烈的邀请、强烈的请求，甚至要求，才不得不给年羹尧一番犒赏的。所以雍正皇帝是被动的。这话传到雍正的耳朵里，雍正非常不高兴，对年羹尧的态度发生了很大的变化。雍正这个人是一个喜怒形于色的人，一有不高兴就说出来，他就对自己的大臣说了这么一番狠话。他这样说，他说：“
朕启冲右之君，必待年羹尧为指点。朕非年羹尧能如何如何之主。我又不是个小孩，我做什么事情，难道还需要他年羹尧来指点吗？我又不是说年羹尧说什么我就要怎么做了这么一个人。雍正确实不是小孩，他都46岁了，比年羹尧还大1岁，所以当然对年羹尧这种做法、这种说法表示很不满。当然了，这种不满年羹尧并不知道，所以年羹尧继续我行我素。后来呢，雍正就通过奏折朱批的这种形式，跟很多地方的督府打了招呼，说你们要认清年羹尧这个人居功自傲他有很多毛病，你们要跟他划清界限，关键时刻要站好队。这些大臣很快就明白雍正皇帝的用意了，于是呢都上书称赞皇帝，然后呢决心与年羹尧划清界限，以图自保。好，年羹尧的兵权被解除了，到了杭州大家一看这成光杆司令了，那于是呢就很多人都写奏折攻击他，批评他落井下石其中最有名的当属年羹尧的亲信直隶总督李维钧，他连上了3份奏折，给年羹尧扣了一堆帽子。他说什么呢？挟威势而作威服，招权纳贿，排异党同，冒滥军功，侵吞国帑，杀戮无辜，残害良民。我来解释解释，就是作威作福这个贪污受贿，党同伐异，贪冒军功，侵吞国家的银两杀戮老百姓残害这个好人，这些罪名哪一条都够判年羹尧死刑了。雍正把这些告状信不声不响的都交给了年羹尧，让年羹尧做出解释。这么多告状信雪片一般的跑过来了，年羹尧是百口莫辩说不清楚那你说不清楚是不是？你说不清楚，那你就别说了。雍正皇帝马上下令把年羹尧的杭州将军也给免了，让他以闲散张京的身份就待在杭州，叫人给看管起来。这样年羹尧的这个正省级的高官的这个头衔就被抹掉了，他从高官序列里被踢了出去，成了监视居住这么个状态了。可是呢，雍正并没有乘胜追击，他想了一个更狠的点子，他让各地的督府去讨论如何来处理年羹尧。这些各地的督府大员都是官场的老油子，一看雍正皇帝都已经做了这一步了，那就顺着雍正皇帝的意思说吧，往狠了说吧。有些人就建议雍正，这个年羹尧是犯了很多大罪，要严惩，甚至有人说要把他杀了。既然大伙儿都这么说，那雍正呢就就坡下驴说杀头就算了，念你在以往有战功的份上赐年羹尧自尽，年羹尧的亲戚、子女、家人，该流放的流放，该免职的免职，家产全部没收。后来一查这年羹尧贪污的银两也有几百万两就拿这些家产去冲抵。这个年羹尧叱咤一时，最后落得这么一个结果，非常难堪。年羹尧不服在临死之前他就给雍正皇帝上书，说自己不应该被杀掉希望皇帝能够饶他一命。这个雍正是怎么样来回复他呢？雍正说了这么一番话雍正说：尔自尽后稍有含怨之意，则佛书所谓永堕地狱者，虽万劫亦不能消辱罪孽也。什么意思呢？这个雍正跟年羹尧两个人就文书往来的时候这因为这两个人都信佛教，所以经常用佛家用语
来进行语言上的交流。雍正说啊，你死了以后啊，如果你对这个惩罚不满意的话，不服气的话，你就想一想，这个佛书里头有一种说法叫永堕地狱，下地狱，永远在地狱里待着。你这个罪过啊，在地狱里啊，经受10000次劫难也无法赎罪，就是你的罪孽太深重了，罄竹难书啊。雍正用这种佛教用语的办法啊，让年羹尧服气了。在康熙、雍正两朝皇权交替之际，隆科多是最为关键的核心人物之一。与年羹尧建立军功起家不同，由于同家世家族与皇室的深度结合，使得隆科多不仅成为皇帝的舅舅，更是雍正皇帝儿时的玩伴，是真正意义上的皇帝家里人。那么舅舅隆科多又是如何惹怒了雍正皇帝呢？下面我们继续来说这个隆科多的案子。隆科多知道啊，这个步军统领地位很特殊啊，自己呢当了几年步军统领之后，发现自己跟雍正是越来越不合拍，于是就主动提出辞去步军统领这个职位的请求。雍正很快就同意了，但是呢，雍正并没有因为他辞职就对他放松猜忌，反而加紧了猜忌。在惩治年羹尧的过程当中啊，雍正皇帝一直把年羹尧跟隆科多相提并论，捎带上把隆科多也训一顿，甚至最后说顺嘴了，就年隆并称。隆科多的儿子啊，也因为年羹尧犯事也受到了惩罚。后来在惩治年羹尧的过程当中啊，雍正皇帝发现吏部决策不够果断，怀疑是隆科多从中插手干预，于是呢，雍正就让督察院去彻查，彻查的结果坐实了这么一个指控。于是呢，雍正皇帝下令，把隆科多发到西北地区，让他到宁夏去修城池去，啊，然后呢，还跟宁夏当地的官员打了个招呼，说你们在对待隆科多的时候怎么来对待呢？他说，隆科多亦如年羹尧一般，贪诈负恩，揽权树党，擅作威服，似此匡君背主小人，相见时不须致敬尽礼。什么意思呢？说这个隆科多跟年羹尧一样坏，坏到什么地步呢？说他贪污啊，说他结党啊，说他这个作威作福，像这样坑皇帝的小人啊，你们见了他呀，你们接待他的时候啊，不必行礼，不必对他过分尊重，该怎么着怎么着。可见啊，这个时候在雍正皇帝的心目当中，隆科多已经从一个第一功臣变成了第一罪人，这落差是非常之大。这时候正好有一个事儿啊，发生在中国的北方。什么事儿呢？就是雍正4年，公元1726年，俄国使团啊要跟中方在中俄边境的恰克图举行边界和经济事务的谈判。正好这个隆科多就在西北地区工作，所以呢，雍正皇帝就让隆科多去承担这一项重任，代表中方去跟俄国谈判。谈判谈了1年，僵持不下，没有谈出结果来。就是突然有一天，朝廷派来了使臣，带来一纸谕旨，把隆科多带走。隆科多你就别当代表了，换谁呢？换兵部侍郎图里琛接任中方的谈判代表，继续跟俄国人谈判。隆科多就被押回了北京，押回北京之后，很快就投到了大牢里头。这个隆科多啊，被扣上了几十条罪名，其中头等大罪叫做什么呢？叫做私藏玉牒底本。这个玉牒是什么东西啊？玉牒就是皇家的家谱。按照朝廷的规矩，除了宗人府之外，
其他人一律不能翻看这个皇家家谱，即便你因为公务需要要看，也得由皇帝批准，捧着抱着一种尊敬的心态去看。可是隆科多自个儿有个小爱好，他爱好收藏，所以他不仅看了，而且把这个玉蝶的底本带回家了，收藏起来了。要搁在平常这个如果雍正皇帝跟这个隆科多关系还不错的那个时期，雍正当然不会把这个事儿当回事儿，小节嘛，但是呢，这个时候雍正已经盯上隆科多了，正愁找不着收拾他的借口呢，这件事儿就被定了一条罪名，叫大不敬。雍正皇帝对隆科多做出了终审判决，将隆科多死罪饶过，活罪难免，把他圈禁在北京西郊畅春园附近的一小房子里头，算是判了无期徒刑。隆科多的家产全部被抄走，来弥补他贪污受贿几十万两银子，所谓给国家造成的损失。1年之后，隆科多在囚禁他那个小屋子里面得病死掉了，一代枭雄就此结束了自己的政治生涯和生命。年羹尧与隆科多一个主外，一个主内，皇帝是前者的妹夫，是后者的外甥。如此重要的至亲，却在短时间内被一网打尽，并且牵连家人，年隆2人的子孙均被充军发配，家破人亡。此2人的迅速倒台成为历史之谜，被后世不断讨论。那唐博老师是如何解读这个问题的呢？这个有人会问了这个年羹尧跟隆科多都是雍正皇帝夺位的功臣雍正继位之后，这2个人位极人臣深受荣宠，为什么会在很短的时间内就突然倒台，像流星划过一样就消失了呢？这个原因我觉得要有2个方面来分析。首先，第一个方面要从年羹尧、隆科多自己身上去找原因。我觉得年羹尧和隆科多在处理人际关系方面犯了3个错误。第一个错误就是对上妄自尊大。中国这个儒家伦理讲求君臣父子，君臣之间是有明确的界限之分的，君是君，臣是臣，这个界限是不能轻易逾越的。可是呢，年羹尧和隆科多恰恰没把这条伦理当回事儿，很轻易的就跨过这条界限。有时候他甚至呢没把自己当成一个大臣，摆错了角色定位。我们就以年羹尧为例这个年羹尧身为川陕总督，还拿到了抚远大将军的这个头衔。他觉得这个头衔以前是14阿哥拿过的，就把自己也当成了皇子一般。对跟他平级的官员写文件的时候不是用平级的那种公文文体，而是用令谕，自上而下的发布命令，居高临下，好不威风。年羹尧出行的时候净水泼街，要戒严，要派兵把守，要店铺都要关门，这威风凛凛但扰民。一般来说这个如果说一道谕旨送到前线，那么接旨的人一定会焚香叩头，很正式的把这个旨接过来。年羹尧不是这样，抓起来就看，一点礼数都不讲。这个年羹尧见皇帝的时候跟一般大臣不一样，一般的大臣要么跪着，要么站着，年羹尧非得坐着。所以这些小节都给雍正皇帝形成了非常不好的印象，最后让他自己自食恶果。第2个方面的错误就是对事儿独断专行。年羹尧和隆科多都犯过这样的错误。年羹尧自己自认为位极人臣，是大功臣，所以呢，在选拔干部的时候，选拔下属官员的时候，独断专行，根本不听别人的意见和建议。他甚至能够擅自的任免什么巡抚
布政使、按察使、提督、总兵这样的重要职位，先斩后奏，先任命或者先免除了，再去奏报给朝廷，让朝廷认账。他借助自己功臣的身份可以推荐很多亲信去当官，推荐了好多人。许多人发现走年羹尧、隆科多这个路子升官升得更快，那就去行贿。那么年羹尧、隆科多也是来者不拒，收了很多钱，所以把官场氛围搞得是乌烟瘴气。第三个错误就是对人闹不团结，这个主要体现在年羹尧身上。年羹尧跟雍正集团的很多成员关系都不好，比如说四川巡抚蔡挺，这个是年羹尧推荐给雍正皇帝的一个重要的人士，跟年羹尧原来关系不错蔡挺很快就成了雍正的亲信。可是呢，年羹尧说想在四川铸钱，蔡挺说不行，四川不产铅，所以你不能在四川铸钱。就因为这件事年羹尧就恨上了蔡挺，就借口蔡挺犯过一些小错误贪污受贿，找了一些借口，竟然把他的职给免了，还弹劾他，两个人关系闹僵了。再说直隶总督李福，这个人也是年羹尧的亲信，关系还不错，也是雍正的亲信。李福有一次在推荐这个人才的名单上推荐的人里头有一个人就是年羹尧的儿子，叫年富。那些拍马屁的人就建议李福说，推荐这个年富的时候把年富的名字往前靠一靠，让他能够多得一点赏银。李福说不行，得按原则来，该怎么样怎么样。这件事传到了这个年羹尧的耳朵里，年羹尧非常不高兴，就跟李福结下了梁子。几年下来，年羹尧把雍正集团的成员都得罪光了。这三个错误可以说突破了一个大臣处理人际关系的底线，给这个年羹尧和隆科多带来了杀身之祸。这样的教训发人深省。好，再说雍正，这个雍正收拾年羹尧、隆科多有他自己的三重考虑。简单的讲，第一个考虑就是巩固专制，消除隐患。清朝是一个君主专制集权高度加强的这么一个朝代，雍正的权力欲非常强，所以雍正特别讨厌一些大臣专擅弄权特别担心自己大权旁落被冷落。而年羹尧恰恰犯了这样的忌讳，所以他要收拾年羹尧。雍正继位，我们前面讲过，有很多谜团解释不清楚。在这里面最熟悉情况的那就是隆科多了，所以隆科多的存在对雍正是一个隐患，所以雍正一定要找借口除掉隆科多。好，第一个用意我们说完，说第二个用意就是打击朋党，维护稳定。康熙末年的储位斗争表面上看来是几个阿哥互相在争权夺利，但是他们背后呢实际上都有各自的政治集团，朋党之争，结党营私，把朝政闹得乌烟瘴气。雍正继位之后，年羹尧和隆科多的背后也有各自的政治集团，结党营私给朝廷搞得非常混乱。所以雍正接受了康熙末年朋党之争的教训，为了避免在他自己在位期间重蹈覆辙，他必须要把年羹尧、隆科多这两个党一网打尽。这是第二个用意。第三个用意就是惩处贪腐，整治吏治。康熙末年吏治腐败朝政整得乌烟瘴气。雍正继位之后，把惩治腐败、整顿吏治作为他一项重要的工作来抓。而年羹尧和隆科多恰恰贪污受贿了很多钱，所以就作为典型加以处理，这也很正常。我们现在看雍正这三个用意在处理年羹尧、隆科多案的过程当中基本都实现了。年羹尧、隆科多案实际上是一个反面教员，给我们今天也带来了很多启示。所以我们在处理人际关系、处理领导和下属的关系的时候一定要这个同心协力，一定要理解和认识
自己所处的不同的角色定位，做该做的事情，不越位，不越权，处理好跟同事、跟领导的关系，这样呢，才能推动我们的工作，推动我们的事业取得更大的成功。好，年羹尧融合多案我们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